不是哥呀，你咋又跟嫂子闹分手了？兄弟，你是不知道，你嫂子现在都不背人了都。这么突然吗？我也正才发现，我嫂子都给你吃半年了都。啊，那我听明白了，这哥你才是个意外呀。不是，你说怪你故意的啊！哥，别哭了，坚强点，这又不是你的错。行，他不值得我难过。这对了吗？真不难过了？就啥难过的？不难过。难过。哎呦我的妈！难过啊！你就这么喜欢他吗？我不喜欢他。啊？我爱他。这么的吧，哥，你也上半边上找吧，上面女孩都单身，就我这样的都能找到对象，你也试试。哎，实在不行，你看老弟咋了？哦，老弟声音甜吗？妈呀，老弟你这可不行啊，这是干啥呀，老弟呀？这啥意思这是？老弟，这个不行，大哥，我不要了。